到资深演员龙少华近期和剧组南下高雄拍摄戏剧，昨天晚间被工作人员发现他昏倒在八五大楼的民宿内，送医后宣告不治，享寿68岁。急诊室外气氛肃穆，资深演员龙少华近期随剧组人员南下高雄拍摄，14号晚间被工作人员发现他昏倒在高雄八五大楼的民宿内，救护人员抵达之前已经失去生命迹象，送医抢救后宣告不治，享寿68岁。警方初步检视龙少华并无外伤，现场也没有打斗迹象，预计将由检警会同法医厘清死因。家属与经纪公司在接获噩耗后，都已经赶抵高雄处理后事，并临时取消记者会，今日将在对外说明。伊是伫房间内底倒的，因为剧组的人做的啊。龙少华纵横演艺圈40多年，曾经多次入围金钟奖。2013年以《喇叭红》的悲喜曲获得迷你剧集电视电影男主角奖。2019年如愿以《菜头梗的滋味》获得金钟奖戏剧节目男主角奖，并曾经多次表示自己活到老，演到老。这空间我无法度拿答应。龙少华累积戏剧作品将近100部，演艺圈朋友纷纷发文表达对他的不舍。高雄市长陈其迈也在脸书上表达遗憾，表示龙少华仿佛邻家大哥，总是将各种角色演得丝丝入扣，致力献身给表演工作的美丽人生，最潇洒的背影将永留大家心中。记者李淑兰、陈嘉欣、朱凤志、钟建刚综合报道。